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宝马 X7 车主从香港花重金拖车来广州维修空气减震？只因车主露营结束返程的时候下山没注意前面的砂石路，开过之后车头开始缓缓下降，伴随着摩擦的异响声。车主停下来打电话询问售后什么情况，经理判断是减震出现漏气了，需要去店里进行换新减震，总报价7万8港币，还要等4天配件。车主等不了这么久，过几天还要去内地出差，于是便四处寻找解决方法。偶然从广州朋友得知，我们这里可以维修空气减震，只需要1个下午的时间就能修复如新，还保证原车的舒适性。于是车主花重金从香港拖车来了广州。你们觉得这样的维修应该收多少合适呢？评论区发表一下你的看法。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